people born in year the rabbit, they are in some kind of conflict. 在风水来说，叫做太岁，就是犯了太岁。咁做太歲嘅朋友呢，就唔適宜講。那属兔跟属老虎本身表面来讲是非常中立，没有合也没有冲，所以要找一个生肖来把它们合在一起，就是最好是找龙。原因龙、老虎、兔加起来是合的，但是单凭这个老虎本身来说，既然是有时犯了血光之灾，兼有一个病星在里头，所以呢都要注意休息，多注意运动。感情方面呢也比较容易有矛盾，所以呢这个老虎的朋友啊，尽量要注意感情方面，不能太强求。那这个老虎的朋友今年有一个金鱼星，就是跟车有关系的行业，所以要是说老虎的朋友他的工作跟车有关系的，今年应该不错。那虽然刚才说感情方面要注意，但是其实常常有对方的帮助，比如先生有太太帮助，太太有先生的帮助，所以因为这个原因呢而得财也很难说啊。但是健康方面来讲，就是注意血光之灾就够了，不要太冒险，开车小心，操作力气的时候小心，那就可以了。谢谢，恭喜发财。